好，我们回到这个，再回到这个单一样本的体检定的 Jamovi 档咯。我们来看那个它这里关于等级资料的部分。好，这里也是对应哦，我这边作业有问题，等级资料的这个线性模型是什么？其实根据刚刚前面的经验，你们现在应该可以看得出来。它就是一变相改成 D rank 这一个数值。那 D rank 在这边，我是用一个转换公式，哦，那这个叫做那个相对等级的转换公式，哦，那我是有把这个编码写在这里，哦，你们可以检查一下，那个这个要打开来哦，它算出来的这个结果才会比较接近真正的五母数统计版的那个 t 检定。好，那这个就是这个我们可以姑且叫做是每位学生与这个预期成绩差异值的相对等级。好，所以你们可以看到它这个分数有的是正的，有的是负的。好，那个中间值大约就是说，这全班的学生里面，大概就是中间在那个最接近平均值的那个学生成绩。好，然后你们这里可以看到，它也是一个，它这里做的一个 t 检定，真正需要读的只有这个 p 值。好，那这个相对于如果我说我今天要用 1T 检定模组做，我要怎么做？很简单，刚刚你们都有做这个 one sample T 吗？现在再把这个 Wisconsin rank 点起来。好，有没有注意到它这个地方哈？真正的会跟这个统计检定有关的只有这个 P 值。哎，它也是可以说单一检单，就是说做这个单一检定，它只有 p 值会是跟这个等级资料是一致的。那除此之外，因为它这个 t 值并不是等于说它这里的统计值，然后等级资料因为它不能够算平均值嘛，所以它没有自由度。这个在很多五母数统计，除了卡方检定之外，其他我们看到的，连那个变异数分析的五母数统计也是没有那个自由度。哦，因为这个跟它不是那个等级资料是有关系，那不是那种连续资料是有关系。要是连续这样，你才能够。如果说你不能够算平均值的话，好，你就不能够去做这个变数个数的这种有多少变数个数的这种设定。哦，刚刚自由度其实一言以蔽之，就是说看你今天你这个资料有多少资料，就是有多少变数。那变数，在这个求它的这个一个估计值的时候，特别是那个变异数的估计，它有多少的变数是必须要受到限制的，那就决定了这笔资料的自由度是多少。好，所以我这边写了从 p 值来看，五母数统就是母数统计。跟五母数统计都是一致的。好，我们可以做个比较看看。好，这个是回，虽然我知道它还是有点差，但是基本上是以如果说我们的那个阿尔法都设为0.05的话，它们那个结果是一致的。OK，这是单一 t 检定，基本上就在这边我们告一段落。